可可昨天给我发消息的时候，因为那个在直播呢，然后直播结束之后，然后我看到消息，然后我是肯定来，我肯定来，也希望，我也不太会说话，反正就是希望像以前一样，好，可可像以前一样，那么还是很火，然后健健康康的吧，只要健健康康的就行，对吧？有了好身体啊，什么都有了，反正，我也不太会说啥，反正，希望你一切，以后都顺心顺意的吧，有啥事儿你就直接微信叫我就行，能到我肯定到，然后，那我就不唱了呗，不唱了吧，好，然后希望可可越来越好，然后可可家人也越来越好，好，然后那就这样，然后我就不唱了，人说你唱一个，那来吧。那。我那唱好像不太好，是吧？行，那个，那我就唱一个吧。唱一唱，很希望那可可也越来越好，然后以后咱们就慢慢处呗，好。然后像可可家人也越来越好，直播间所有在座的各位也越来越好吧。这首老杜方的雨，唱一段，然后送给大家啊。一次次在回忆，你回忆你老地方的雨，默默的我在等你，雨淋湿了我的委屈，你悄悄的出现在我面前，把我紧紧的拥在了怀里。一次次吹起竹笛，你沿着笛声远去，悄悄的我在等你，雨淋湿了我的回忆，你却不知道去了哪里，把我的心远远的带去。我一个人在雨里，有谁知道我在等你，就这样的等下去，等下去。我一个人在雨里，有谁知道我在等你，就这样的等下去，等下去。老地方的雨还在淅淅沥沥。行，我就唱到这儿了吧。这么多嘉宾呢，然后希望可可也越来越好，然后可可家人也越来越好。好了，哥接麦吧。好的，感谢一下我们的娜宝。那同时。